哎呀，你可算到了，人差不多都到齐了。哎，我不是给你凑数吗？今天这身打扮就非常好嘛。来，我来帮你弄弄头发。你也不一样啊，还变风格了，变变淑女了。我说你这才刚分手几天，不过这次如果再找的话，要擦亮眼睛啊，不能再找那种渣男。你能不能不要提那些烦心事儿？我就是让自己忙起来，忘记那些糟心事儿。哼，我今天可是主持人呢，责任肩重。 高端交友会，我给你物色物色好男人，既、嗯嗯、能挣钱，还能把单身问题解决了，一箭双雕。我说赚钱最重要，不过像这种局啊，你要多来，就当散散心了。如果不开心的话，咱过两天出去玩去。我强得很。就这个张总啊，想到一个什么成语？人不可貌相。人都是条件。我以为他是你记得自己进去之后。他老是那种。那我话，你真画，是带着画。老总。 哎呀，上次真的麻烦您了，因为我的个人私事耽误了您那么长时间。没关系，应该的。私事儿不不不，捉奸的时候要不是有您在，啊、我和恩恩肯定对付不了那个渣男。<我>为了表达我的感谢，<是>我给你准备了礼物，嗯、我到时候让恩恩给您送去。恩，不用麻烦了。你提到恩恩，刚刚我看她进去了。对，要不您和您的两位朋友也参与一下，这样你可以直接进去找她。啊，不必了，这种新手村。 你是否？不不不不，我们这个里面可是高手云集，卧虎藏龙。我看了一下，有不少像娄总这样的人才。这问题的关键是有美女吗？美女帅哥多的是，先到先得、嗯。啊、帅哥？嗯。嗯？帅哥？ 坐这儿，加油！我觉得现在找自己的另一半，不一定非要看是不是最漂亮的，一定是要合适自己的。得劲啊！啊包括年龄呢、啊。把、啊、你扑克里的收一收啊，给这些可爱的女孩歇着。温暖笑着。如果一会儿不好玩，我就走了啊。这还能过这么一溜帅哥？你看戴帽子那个，戴戴眼镜。欢迎大家来到《邂逅真爱交。 大家请自行挑选位置，男生女生分别坐在桌子的两侧。大家快坐吧！现在开始进行我们的第一阶段追寻。这个阶段呢，规定女士坐在原地，男士呢每隔十分钟换一次位置。那大家开始你们的认识之旅吧。对了。 缘分这个东西啊，是需要大家争取的。如果你们找到了喜欢的他，请一定要将手中的玫瑰花递给他。那就开始吧，加油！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这花挺香啊，随便聊聊吧。好，聊聊。自我介绍一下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你好。啊，家庭状况。美女你好，我叫张开，小姐贵姓？董。董小姐好。 不知道你懂不懂收藏啊？你看，这是我朋友特意从阿拉善带过来的糖心玛瑙，这种啊是最珍贵的地表料，平时最忌讳沾水。厉害厉害，你也喜欢看电影？啊？我平时比较喜欢漫威。嗯、先生您好，先生，嗯，我叫林娜，请问怎么称呼你啊？我姓楼。 楼、嗯、先生，楼先生，哎，啊，你好帅啊！不知道您是做什么工作的呀？打工的而已。大妹子，你要是想买串儿，待会儿咱俩加个微信啊。好，好的，哥哥。渣男。嗯。嗯